城主，您可许久没来小店了，这茶您还满意吗？满意，满意，还是我小时候的味道呢。<笑>城主夸赞了，我家这茶的情况，没人比您更清楚。哎，可远不如乾隆。杜婶儿，这喝茶可不全是喝味道。 这茶中的情谊可浓厚着呢。嗯，记得公公婆婆还在时，您和城主可没少来我家偷偷喝茶呢。城主，哪吒的事您已经知道了吧？啊，这都已经三天了，还没个动静。哎，我这心。 杜婶儿，城主这次来，一是喝茶，二是想问问那处秘境怎么个走法。城主要去？这波茶关系到我们全城百姓的生活，要是能从您这儿振兴起来，百姓也能多条生计呀。是，城主，请随我来。 过瘾啊，城主！按这个速度，再有2个时辰就能到了。每日事务缠身，你我二人许久没如此畅快的跑一次了。比上一程，老规矩，输得请喝茶。停！妹，幽妹，你干什么？三族，你本是祥瑞之鸟，怎能如此残暴？ 神鸟的名声难道是徒有虚名吗？名声，难怪这个老头顽固不化，原来是和一群天真的娃娃混在一起。闪开！妹，老顽固，今天就让我给你开开窍。茶陵前辈，快跑！ 茶陵前辈顶不住了，快想办法！哪吒，马上就要成功了！收，成了！哪吒，茶陵前辈他，知道了。 看我的，老头，只要你答应随我去见天妖，我就放你出来，听到没有？哪吒，没办法了，溜吧。 你这孩子被打傻了吧？快跑吧，我们可惹不起天妖！哎呀，快呀！茶还没做好，您哪儿也不能去。看好了！你这个娃娃敢管我的闲事？敢呢？你想干什么？没干什么，就是有点想吃烤鸡。嗯，嘿。 打人！喂，怪鸟，你的对手在这里呢。你这家伙居然两次挡住我的飓风神雷，怎么可能？飓风神雷，你是说这个？飓风神雷，你还给你！不要，伤害了三族会遭到天谴的。我看。 要是不除掉这种恶鸟，才真的会遭天谴。哪吒，你，罪过，一定要宽恕这个无知无畏的孩子呀！你又胡来，三族。
祖母可是太阳的化身，你伤了她。这种恶鸟早就该收拾了。三足乌呢？可恶！快快看，它有四只脚。它不是三足乌，是四足鸟。要不是活捉茶陵的赏赐更高，我才懒得装成三足乌那家伙。这下无所谓了。快躲起来！哪吒既然不是三足乌，那么我可以克制他。老家伙，一会儿和你算账。你以为区区一点寻常火焰也能伤到我吗？火焰花形，三昧真火，今天就烧光你的毛。可恶，老夫救你。这不可能。哪吒，你没事吧？哪吒怎么会有事，对不对？哪吒当然，也不看看我是谁。简直是糟蹋茶叶重来。你这家伙，哪吒，这是第37杯了，这家伙一定是在耍我们。冲动。所谓茶艺有灵，如此心浮气躁怎能成功呢？心无旁骛自然能沏出好茶。心无旁骛，就像是你之前在岩石边上时的状态吗？我明白了。在原有的制茶之法上进行改良，让大家都能学习，冰茶才算为我所用。来了。这是这是茶香，难道是哪吒？此等茶香实属罕见，哪吒有这等本事？哎，这个茶怎么样？好香啊。哎呀，什么味道？香啊。是茶香啊。怎么会如此茶香？这是什么茶？这孩子总是能给人惊喜的。茶陵前辈，请品鉴。至纯至简，回甘如蜜糖，生津如清泉，茶气如烈火。我的茶道终于可以补全了。